to the honor of Moses Dillon, 嘿，沙雕，牛逼了！所以今天是他们那个 graduation day， 对吧？不知道。是的呀，今天是 ceremony。今天是大的 ceremony。Yeah， no， apartment 也是今天，不是 department， sorry。那应该不是大的，大的应该要到结束了。Really？ We are losers. We don't do that。什么？我还没结束啊，其实我可以今天晚上去，去啊，冲进去。我没衣服，我没衣服，给我一件。你怎么听得像 Morty 一样 ？Morty 啊，那个 Rick and Morty 第四季要回归了。我看好了。Yeah。说好的是九年以后。你还不想去上 basic？ 哇，你真厉害！我现在，你现在是不是十拿九稳了？上来就能把人撬开？我现在想那个开休息了，开始。哦，对，等着等比赛了。我懂你意思，我也不太想太费人肉。哎呀，还有一个礼拜呀、啊。我们现在要把可以知道的东西想一遍，差不多就行。礼拜六可以跟 Jeff 探讨一下，你知道吗？早点去。Yeah。我现在就是体重比较蛋疼。体重。我现在就是裸重，如果不吃早饭，不吃前一天的晚饭，少喝水的话，正好是正好。体重你就光去那个柔术也不会降那么快。对啊，所以我今天早上做了一个有氧，然后刚刚去做了个力量。好吧。对啊，所以这两天再在哪里动一动，再动一动。Junior 昨天兴奋。教了我他妈20几个 take down， 我贼嫉妒，我靠！我在那边听他们讲那个毫无意义的防身术，然后你在那边被 Junior 摔，没用的呀，老哥，他讲了20几个，你能记住一个就不错了。你能记住一个就已经赚到了。对啊，就能记住一个就不错了，太多了。Junior 其实是那种他期望他做一遍，然后你就马上懂的那个人。哇，我那么厉害，我还能像这个？就是啊。他就是希望他摔了一遍，然后就让我。那我在家里看视频，那我在家里看视频不就行了吗？对不对？然后你不懂，然后他又摔了一次，又摔了一次。你不懂，他又继续再摔。他妈的！你先吃啥了？今天吃啥了？今天吃啥？What？ 你不是说你三口能吃完吗？一口。哦，这个是这太辣了。
三口吃完，快。对。他好像不站出来了。Fuck you！ 你看我喝什么啊？你吃什么？无意的。谢谢猫鱼。涨啊，再涨五个。这是哪儿？看着俩傻子，待会儿就差一棒死了。看着我们，差一棒我就不打那个 bracket， 我让我换到升级换到无差别出去。反正都要得死，都要得死。Enjoy， enjoy， let's go。Thanks, Adam. Thanks for coming in, guys. Appreciate it. Have a good weekend. You too. You too.这个是很少的呀，就只有这个设施一台，嗯，而且还是以太权为主。如果是柔术的话，什么都可以，就是纯粹的grabbing， 就是纯粹的为了 grabbing 的，嗯。当时有一个很屌的蒙古人，不会讲普通话的，特别屌。暴力高，真暴力高，挺屌的。你也看不出来他就是60公斤，贼壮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啊？就是一身腱子肉。嗯。外蒙。你这种，就是我在想他在上海怎么生存？他不会讲普通话，英语又只会发几个词，就只会说几个词。嗯哼。怎么做到的？我靠，就是他怎么跟人交流的？I don't know。最后都没有问到他叫什么名字，因为实在没法交流。俄罗斯人还会讲英语。那你们怎么跟他交流？教他东西的？他教东西怎么教呢？他是队员啊，他是正式的那个的队员，他只用肢体语言。我操 ！I don't know。他反正就是吃喝睡全在管理的呀。OK。嗯，就只要老板跟他能交流就行了。老板怎么跟他交流？我也不知道，老板是上海。老板原来在泰国哪个馆里面待过很久，所以蛮屌的，就是一个胖子，贼灵活，腿的力巨大，灵活的胖子，就是那种，就是感觉像是那种深蹲几百磅的那种怪物，然后那个腿，我操，一腿能干死一个，一腿干死一个那种，一个胖子，但是挺有钱的那老板，不知道为什么，穷文富武。
懒猪，我操！吃饱就躺。You piece of shit！ 吃完了就睡，这是最幸福的事情。All right。把belt洗一下，就剩下一个袋子了。155 pounds for the undergraduate. 155 pounds for the undergraduate. 155 pounds for the undergraduate.